我都会娶我自己。妈呀，这也太帅了！老公，我来了。大晴，媳妇儿，你咋回来了？不是后天吗？你还说呢，不是车上等我吗？我等你一天了都没来接我。哎呀，老公啊，你别生气，我这不是为了接你专门化了个妆，做了个头发，买了一身衣服，收拾收拾准备迎接你吗？哎呀，你这借口可真多。不过你这身打扮的挺有气质的，漂亮吧？这貂不便宜吧？和你挣的那些钱来说，简直就是毛毛雨。啊，那是多少呀？不多，300？不是，3000？3万？啥？3万？这个金戒指多少钱？这个呀，这个带着宝石呢，上面还有碎钻，5万块钱。5万？还有这个，这个多少钱？这个便宜，这才1000块钱。那你这一身总共花多少钱呀？不到10万吧。啊，你这都打工2-3年了，你挣多少钱呢？你挣了那么多钱，你把我这个窟窿给补上不就完了吗？我挣30万呢。老公，我就知道你有本事，快快快，我买房。买啥房呀？你再猜。3000万呢。我的乖乖，不是，哎呀，咋了呢？3000。3000？连我这个衣服的袖子你都买不下，你回来干啥？赶紧挣钱去！对，我有3000万买房。挣啥钱呀？哎，这住一晚再说。住啥住呀？快快快！败家娘们，挣啥钱呀？住一晚再说。